在加德满都的最后一天，感冒了。到达香港，现在是7点42的一个时间。从国际机场现在坐上巴士去往市区。我所在的位置呢是属于尖沙咀。香港还是挺热乎的，香港太密了，暴走在这个城市。香港的一个平均物价就是40、60、50。30的比较少，终于吃上香港非常扎实的一顿了。在这个地方坐公交和地铁是最划算的。准备去他们最大的一个古董街和利活道去逛一逛。在香港非常多的这种双层巴士，香港的一个车价成人是11块4，折合人民币就10块钱左右。在我们内地坐公交车2块钱、1块钱就搞定了，地铁可能会贵一点，3块5块的。香港的消费真的是不一般的高啊！走路加上坐公交车。到了香港，一定要适应这边的一个繁华的街道啊，高楼大厦啊，有一点迷路也是很正常的。手握地图啊，心里面不慌，走错了就是再暴走回来，重复的走就行了。来香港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坐公交和地铁的一个攻略。我主要是结合百度地图和谷歌导航。百度地图呢是可以非常好的给你规划一个路线啊。一般我是比较推荐不要晃来晃去，选择一辆车能直达的就选择一辆车能直达的。然后呢，下了车之后再用谷歌地图导航。谷歌的定位呢，走路的路线呢是相对来说比较准的。每个人的地图可能会有一点点差异啊。你就是多看看，多比较一下，一定是对照的地图，然后看这个路标，你会发现很容易找到你自己要去的一个地方，而且不容易迷路，少费时间，少暴走。有时候百度地图它的路线也是比较准的，然后搭配着谷歌地图导航哦。香港找公厕也是一件比较麻烦的事情，终于看到一个标志了，上去看一看。香港非常多的711，刚刚进去买了一瓶这个茶。祝各位旅途愉快 ！Welcome on board Hong Kong Tramways. This tram goes to Taipei One. 现在我坐上的叮叮车，这个车呢是没有空调的，3块钱成人，下车付钱。祝各位旅途愉快。我也不知道我的哪一站在哪里，所以说就跟着公交车去旅行香港吧。